你教我个呢，我呢份呢系够快啦。而家我啲系来将油噶，啊？我啲系来你将油噶，你打电话加就会睇啦。真咁多屋嘢办，你又冻，你又冻。是用油？加佢加油啊，凉冻屋温度。太贵了，娘呀！你这容易，我家只要我回，看，今晚我去洗澡，哦，也还给我过来。贵木要不要不咯？加俺弄的呢。哦，你把弄挨不挨了？哎，加的娘呢？你把弄弄的发到嘞，这就挨了。真的。把弄的发哪还做不咯？这贵要该讲一下，他熬出来几两块。哎，是姑父啊，今年没。就讲了，聊聊。做工，人家做工。哎呀，做工啊！你提前，你提前嘅。我份哪系做过？你提前。你干咗十年地都。我翻咗个。十年几啊？呀。人家份系做过。农村人系咁嘅咧。嗯。阿婆食辣椒未？系咯。日日都翻个。有咩习惯啊？咩啲咯？嗯，身体健康呀。健康，你搞冇事都冇啲个。嗯。哎。这房子，赶紧移出去啊！这一家人养的牛比较好看一点，光鲜亮丽，看见有精神很多，看多漂亮。看那个肤色啊，肤色很漂亮，这家的牛。这个大哥想要两个小个的回去养。两个小个的。刚才问了这个小牛的价格，小牛的价格呢，围到6000左右，就是像这种这么大个的那个小牛。帮哪个？明天帮这个买我的有两件。他超市中了，就是个标语，你那里超？你们先帮那件。那个是小个的小牛。那这里个土方啊。过去有什么人家土坡我在家。五天满季多少斤吧？5000块一个。光哥的二哥说要买两个，戴说5000块钱一个，这个价格应该合理吧？哎，这个老板还要考虑一下。5000块钱一个，他说要考虑一下，到时候我们再看吧。这个买这么贵的东西，5000块也不是小数目，这个也要慢慢来的，也不是一次性就能够成交的事情。哦，这个什么事都是可以谈嘛，对吧？谈到大家都合适，都是没问题的。我是小凤，今天我来到了文文，就是平时直播的地方，也是他工作的地方。今天呢，我是来向他学习舞蹈的，一来就换上了这个舞蹈的衣服。文文今天教我跳什么舞？穿这个衣服肯定是跳那种活泼的啊，跳活泼一点的。文文在后面广场健身，1、2、3、4，就是动这个肩，我来推，不是动屁股，动肩，把手打开，我推你，我推你这边，你这个肩膀就往前面动一动，我推这边，你的肩膀动一动，
手是不动的，是肩膀动的，这里要放松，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哎，好像人家推你，嗯，你先站在这里不要动啊，你站在这里不要动。嗯，我这样好像推你，你就动哪边？我打你，你那肩膀就动一下。嗯，我推这边，你那肩膀就往前一下。这个人要找感觉，初学者就是先有一个自然条件反射。哇，那我的等一下还没有学会被你打死了，我打死了。我要报仇，报仇血恨。比如说向左边转，欲左先右，就先把沙往右边拉一下，伸直了哦，手是伸直了，然后就往那边出汗，转圈，打平转圈，哎，这样，对对对对对，两个手伸直了。哇，仙女下凡了，小凤，小凤变成仙女了，哎、头晕了，我头晕了，小凤变成仙女了。哎呀，这个头晕，把自己美晕了。这个是头晕了。你能转多少圈？你的眼睛转的时候要看前面，定一个点，比如说你这样，它就不会晕是吧？对，要定一个点，要留头。比如说这样，你这样子转的时候，你要头留到最后再动。比如说往这边转圈是吧？你这样子转了，那个头还在前面，快速看回来，哦，这样的看回来那个点，对。哦，这样就不会晕是吧？这样你不会晕啊。怪了怪了，这几天晕了。你要留头的，你要定住一个点。留头就是说你的身子过去了，但是你的头眼睛还没有过去，然后转到不能再转了，快速看回来，再看回那个点。